大家好，我是文瑞，今天我做的是直升机。那你解释一下结构。螺旋桨结构还有尾翼。它的结构是马达带20齿的齿轮，再带20齿的斜齿轮，再带它的螺旋桨。尾翼的话是马达带20齿的齿轮，再带24齿的齿轮，再带24齿的齿轮，再带12齿的齿轮，再带20齿的斜齿轮，再带橡皮筋，再来是尾翼。那你的任务是什么？它的任务是要从斜坡下面走下去。那你那个怎么用程式控制速度，然后还要再解释一下程式。它控制速度的话，它是是水平之后，它要往前走，马力10。如果它倾斜下去的话，速度就要变慢，马力5回圈。好，那你示范一下。我有变慢的哦。有啊，斜下去就变慢了。好。还有吗？希望老师喜欢我的作品。